双12的时候呢，买了好多东西，有60斤大米，4大箱纸巾。今天快递都到了，物业打电话给我说，你一定要把小推车借来推，否则你是拿不回家的。我就把这么大的车借来了。拿了吗？没拿，还没拿。没拿。车子拿来了，快递还没拿。不是我帮你，哦，车子拿了。车子拿来了。想想还要买东西，我就双12吃的东西跟双11差不多，其实。哇哦，这都是我的，还有这些。这个米啊、纸巾啊什么的全都在这儿了，还有2个箱子我手扛了。你给我拍张照也行。反正这里就是60斤的米，然后40斤的纸，一共买了100斤的东西，大概也就花了200出头，一点点吧。纸是多少钱？你记得？记不得了，我记得好像是100块出点头吧。这袋米有一点点破了，要先吃这一袋。看来得和家里人分一分了，这么多。今天就到这儿了，拜拜。